当你需要一片天马行空的私人空间来逃离现实的快节奏，或许音乐也是逃离的方法。入手一件你期待已久的物品也是一种方式。作品中深蓝色代表巴黎的夜晚，金色代表月光萦绕在夜空，流光溢形的线条代表光影闪烁。色彩结合法国当代艺术的创作手法，并添加了许多珠宝的设计细节元素。作者从音乐和诗歌的震动中汲取灵感，以时间流逝神境为本次创作的核心主题。